我感觉我根本对不起我奶，我爷爷很早很早很早就去世了，我奶一个人生活。然后我在我6岁的时候，我妈就把我送过去，我就跟我奶奶一起生活，然后我就渐渐的渐渐的渐渐的，我就忘记了在安徽一切的日子，直到前年，我奶奶不行了。 但我还没有意识到，这个危险，多么多么的危险！我感觉我奶还能坚持个好几年，绝对没问题。后来，在我回韩国的时候，我奶就去世了。我爸说，你奶临走之前，还说。 要看你上节目，马上就能看见我上节目了，马上就能看见我孙子当大明星了。哇，你当呀？但是我的印象中就是我在开着演唱会上面表演的时候，奶奶在下面坐着看啊。我觉得还是就大家珍惜眼前人，真的。我每回去，我就看我爸的。 白发，我内心特别的难受。然后突然他们开始用染发的东西了，以前从来不染发，对，是开始染黑了，对，然后身子开始会有点佝偻着，对。